小刁，这个宝马车是谁的呀？不知道，我来的时候就已经停在这里了。那应该是来找我们修车的，看看他有没有留电话。小兰，你看这里有张纸条，看看写的是什么。小兰，你好，这个宝马车是我的，我是拖过来的。我最近要出海打鱼，海上没有信号，不能接打电话。你帮我修好，我下个星期来开。小刁，宝马车你有没有修过？没有，我只会修比亚迪。我也没修过，应该都一样的吧？发动。听声音好像是没有气缸压力，用专业的工具测量一下，把它塞进去扭紧，发动。这个是1缸，只有一点点压力，发动。这个是2缸，一点压力都没有，发动。这个是3缸，也是没有压力。刚刚测量了3个气缸都没有压力，这个发动机需要大修。车主留了一个电话，我给他打个电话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车主有可能已经出海打鱼去了。那我们先给他修吧，人家都开得起宝马，肯定不会少我们的钱。这里面装的是空调滤网。现在我把空调氟利氧放掉。好热啊，我去换个衣服。空调管道拆掉之后要把它堵住，防止灰尘进入。现在上面拆的已经差不多了，开始拆下面。往后拉。哎呀，慢点慢点，我从来没有拆过这么长的排气管。把转向柱螺丝松掉。现在螺丝已经全部拆完了，发动机可以掉下来了。升，往上升。小兰过来帮我看一下我的车。稍等一下，我把发动机掉下来再给你看。小刁，慢点顶，升，好，往上升吧。老板，你的车怎么了？我这个车有时候油门松掉会熄火，而且这个发动机还亮故障灯呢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进气系统泄漏。老板，你这个一时半会修不好，我今天有点忙，那边还要拆发动机。没关系，等我改天过来再修。你能不能把我那个故障灯消掉吧？这个没有问题啊，拜拜，不好意思啊，下次空了再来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它这个链条很松，很有可能是跳齿了。你们看，转起来很轻松，说明一点压力都没有。现在我把正时拆掉，重新对一下，如果有压力了，就说明是正时的问题。用专用工具把飞轮锁死，把链条的张紧器松掉。小刁，你帮我并一下，我把链轮松掉。把专用工具卡上，这一根是卡排气凸轮轴的。你们看，这2个点就是固定凸轮轴信号齿的，位置卡好之后用螺丝固定死。现在就可以把张紧器和链轮的螺丝锁紧了。链轮的螺丝是20牛米加180度，张紧器的螺丝是65牛米。现在所有的正时记号全部都已经对上了。现在把这个盖子装上，再用气缸压力表测量一下。小刁，你去启动一下。哎，有压力了吗？有4个压力。再测量一下2缸。小刁，再来。这个还是没有压力，一点都没有。3缸再来。3缸也没有。它这个可能是气门顶掉了，我先给它把缸盖拆掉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气门好像顶掉了。把它抬下来吧，慢点，把它翻过来。每个排气门都顶掉了。再看一下活塞，大概就是这种情况。它这个发动机的配件比较昂贵，修下来可能要1万块钱。现在只能等车主从海上打鱼回来，问他要不要修。其实这个宝马的发动机也挺好修的，以后大家有奔驰、宝马的也可以开过来，我给你们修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今天给自己相个亲。我的净身高是1.62米，穿上鞋子的话是1.64米。我的体重是94斤，穿上衣服的话大概是96斤。
工资的话，我是老板，没有工资，但是我拍视频做自媒体是有工资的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我这个月的收入，有1万多块钱，但是今天还没有到发工资的时候，所以不能提现。我老家是湖南衡阳的，我父母身体也很健康，老家有一套农村自建房，不过是我爸妈的，以后是留给我弟弟的。车子的话，有一辆坦克300，现在已经租出去了。这里还有一辆面包车，是我修车用的，但是现在已经打不着了。其实任何一种行业做久了，都会成为一种爱好，包括修车也是一样。比如我这个车，昨天开着开着就熄火了，然后就打不着了。现在我要开始修车了，我先启动看一下。还是打不着，把进气管拆掉，用手堵住节气门。这个方法可以判断正时皮带是不是断了。如果正时皮带断了，节气门这个地方就会往外出气。小雕，有时间吗？帮我来发动一下。有。这个吸力很大，说明正时皮带没有断，气缸压力也正常。再检查一下排气管有没有汽油味，如果打不着的话，排气管肯定会有汽油味的，除非喷油嘴不喷油。再发动一下，没有味道，肯定是没有喷油。现在再检查一下喷油嘴，你们看，这4个就是喷油嘴，它里面是电磁阀控制喷油的，手放在上面会有震动的感觉。再发动一下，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喷油嘴也没有问题，现在我怀疑是油泵坏了，油泵也是一个电机。电机的话，我们都知道，有时候拍打几下就好了。现在我用这个木棍去下面拍打一下油箱，看一下会不会好起来。来，你面包车修好了吗？还不知道，你再帮我发动一下。发动。看来真的是油泵坏了。现在我要把这个油泵拆下来，因为目前只是暂时性可以用，说不定哪天跑在路上就坏了。这往那边跳一点。油还挺多的，来出来一点。好，先把上面的灰尘吹掉。这个就是油泵，等会儿我来测试一下，直接接电瓶看看会不会泵油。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新的油泵我也买过来了，接上电瓶看一下会不会泵油。怎么样？出油了。小雕，你用手把它摁住。按住了。压力太大了，按不住。可以了，现在把它装进去。小雕，来，我们抬上去，这边抬高一点，不要顶了。OK 了，以后我就可以开着它出去修车了。